台南公园今天举行了一场庆生会，台南市长徐天才更和台南市九位高龄超过90岁的阿公阿嬷们一起切蛋糕，高唱生日快乐歌。阿公阿嬷们走过90多年的岁月，更见证了台南公园的成长。大朋友小朋友欢聚在一起，乐团演奏带动现场气氛，一起分享生日快乐的喜悦。另外，现场也有赠送苗木的活动，让大家能够带回去栽，绿化生活。